看着，对，看着胖虎啊，胖虎要揍他，你就下去揍他，打扰胖虎睡觉是一大忌呀、啊。不敢去。胖虎一看这么多小小宝贝跑来跑去的，都快崩溃掉了。呀，那家伙就跟他抢窝去了。那是小四妹，小四妹乖乖。乖乖，你可不敢跟爸爸抢窝啊，揍你的。你们两个这吓得赶快往后退，你还是你聪明啊。胖虎就要睡大觉。老大是个长毛，像我们小猫团一样，小团子，跑起来像球球一样。这是汤圆儿，哟，姐俩打起来了。乖乖，乖乖，老惦记去爸爸那儿。哎呀，小胖虎，你去找胖虎啦，小心挨揍啊！哎呀，真去了，小胖虎。别过去！哎呦呦！哎呦呦呦！胖虎，哟，胖虎，胖虎，不会打宝宝，蓝妹害怕胖虎了，这会儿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，小胖虎，小胖虎厉害，跟打，跟爸爸抢窝。蓝妹，去吧，去吧，没事，去吧，我在这儿呢啊，不要怕胖虎。坏蛋，胖虎每次打宝宝，他不伸爪子，他轻轻的，但是他就好像非常反感一样，觉得自己还是宝宝，怎么又出现宝宝？胖虎，胖虎啊，胖虎啊，谁让你打宝宝的？嗯，坏蛋，当爹的，挨揍也没事儿，又去那玩去了。蓝妹，蓝妹这一胎宝宝生完以后，脾气特别特别温顺。胖虎啊，给你惯的，谁都让着你。胖虎，看那威严的，一脸威严呀、啊。